今天是来香港的第2天，你要去迪士尼。哇，里面都是迪士尼的各种图案，连扶手也是。我们到迪士尼站呢，现在准备入园。现在我们要进去迪士尼，今天感觉人蛮多的。前面有只金鱼，现在准备要排队验票。我们从离开饭店到进到迪士尼乐园，而且验完票大约1小时，基本上我觉得还 OK， 还算快。那现在真的正式进来了。哇！一进来先逛礼品店，这间都是咖啡，满满都是人。祝大家成年快樂，恭喜發財！迪士尼城堡，这个是太空飞碟，然后它基本上就是绕着这一颗球在旋转。它前座有个操控杆，可以让飞碟上下的移动。儿童新乐园也有类似的游具。開太空飛碟，請只爭奪台風區。科學捍衛世界和平，神盾局科技部。我们要进去了。Here, and go have some egg tarts. The data core contains hundreds of petabytes of files. Remember, shoot the bots, not me. You mean us? Yeah, right. Not us. Don't shoot us. You got that? You in the back? Look at him. Looks like he's got 这游戏主要是用脉冲枪，然后去射击这些机械虫，射击这个地方。已经搭上来了。看起来应该结束了。今天钢铁人见面会。Iron Man。準備下個雙六結嘅波飛。Iron Man。哦。我们现在要到下一个游乐设施了。这个是3D 动感地。火鸡腿套餐，哇，好重，很重哎，又重又烫。这是莫安娜的表演。歡迎咁多位冒險家，歡迎各位 ，Welcome fellow voyagers。今日我哋所有嘅村民都嚟到呢度，大家也聚首一堂，慶祝同埋歡迎遠道歸來嘅 Welcome home, our very own Moana。This is mother elephant and baby elephant. Mother elephant is teaching baby 蜘蛛。呢支一跳咧可以跳到20米咁遠嘅。不過唔緊要，我哋成同得2米距離啫嘛，一跳跳咗過對面啦。第3條眼鏡蛇就喺呢度啦。不過講真啲眼鏡蛇咧，今日咧好似唔記得戴眼鏡，你可以去睇我哋唔到繼續係。哎呀，他們會過來咬你！哇，好可怕！哎呀，我不敢走了。別擔心先咯，趕緊往前走啦！
效果太好哎。哇！如果呢，你们今天玩的开心的话呢，记住船长的名字，我就在这里哦。接下来要搭木筏到对面的泰山树屋。这个泰山树屋，它只能搭木筏过来，没有办法走过来。这边就是看泰山树屋。吊桥，在很多年以前，有一个小家庭在这里快乐的生活，直到有一个晚上，他们遭到花豹的袭击，就是这个花豹。这些树都是假的。卡纳勇敢地拯救了唯一的幸存者。他把婴儿视为是一个孩子，用爱心抚养他，并为他取名为泰山。在卡纳细心的照料下，泰山长得又高又强壮，但是他却从不知道自己是人类。当我初次遇见泰山时，真的给他吓到。随着我们成为朋友，我较懂泰山身为人类的这些意义。这树屋的 view 很棒哦。看完书屋了，现在要往下走，再继续回去搭木筏。现在要回去了。这一区是玩具总动员，然后前面这是自由落体，但是要排70分钟。然后这有点类似海盗船。哦，这个我知道，这个很刺激。它会一直绕圆圈圈，然后一直高低起伏的动，很像一条蛇那样子。在童话庄园前面有一座城堡，小美人鱼的场景。这边是冰雪奇缘区，等下可以去尝试一下小型的云霄飞车。现在换搭小小世界经典的游乐设施。那香港迪士尼的船比较小艘。迷离庄园。
笑了。That 哎， news 这是一开始的那个吗？ legend just might be true. Well, I do hope you've enjoyed your visit to Mystic Manor. Cheerio.